最负面的，是这样。对，你们两个在笑什么？我十倍水库没关吗？还是怎样？我就觉得有点不对劲，好巧啊！在憋，憋屁！我爸很小声，还在跳，很大声。哎呦，声音很长吗？不，哎呀，是不一下。那我刚刚问到谁了？被淘汰赛，我被淘汰过。那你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起死回生？刺枪术。刺枪术。对，那是我第一次表演的东西。然后我想要用最原始的丫头回来。哦，外加一人包6000。所以说，基本上你还是蛮 man 的嘛。蛮 man 的是什么意思？会刺枪术就很 man。对啊，是军人的那种刺枪术吗？嗯，对，我很喜欢那种就是很 man 的东西，而且我有兴趣就是双节棍。我不好来，我们都有，你把这当我们都有刺给我们看，来。双节棍。你要先玩双节棍还是先刺枪术？双节棍。要音乐吗？预备去，呼呼哈嘿，是这样。你的化一身了你。这样子玩双节棍可以起死回生啊。吃起就会吸烟，来来来，吃香素，来吃香素，预备，吃香素，预备，开始，吃香素，预备，不要接近，班长有教，不能接近，帮我换一个真的双节棍，好，双节棍。好，就是在你的攻击范围之内，一来一有人就要攻击他，对不对？对。那我的攻击范围可大了。好，那你有没有听过别人就是耍心机啊？就是啊，我不能淘汰，我要用什么方法耍心机，我才可以不被淘汰？嗯，顶多都听过不来参加的，逃避，用逃避。哦，这个很长。逃避不是直接就淘汰了？没有吗？他就不会被淘，就不用承受淘汰这个词。哦。就不参加这样，对。真的哦，这个是不可取的，但是蛮聪明的，就算输了下次再来嘛，对对不对？但是你完全不去的话，你就是100%的输家。对啊，那是不行的。好，来妹妹，你有听说过啊？我听过倒还好，可是我知道会有被淘汰的人心里不平衡啊，可能回去然后上网就是写一篇关于攻击别人，对，或者是讲我们什么黑社会淘汰黑暗面。哦，讲一些负面的，是这样。对，你们两个在笑什么？我十倍水库没关吗？还是这样？我就觉得有点不对劲，好巧啊！心机，心机，用放屁博版面。直接不要再哭了一天了吧？哎，你看他多紧张，他不要麦克风玩坏了。憋屁！我爸很小声，还在跳，很大声。哎呦！声音很长吗？不，哎呀，是不一下。我放屁！来来，你讲，来快点去。音效老师不要再用那个屁声。来，点去。啊！哭，真的会哭吗？我不信，来继续，不信也会。好，来，你讲。讲什么？我们今天就是 Apple 来讲那个屁的行程。好啦，哎，真的有味道出来了。你是拉屎在裤子上。通常放一个响屁会配上两个闷屁，嗯，没有，然后最后再配一个水屁。好了，来，你觉得怎么样的心机？叫
就有的时候两个人一起参加那种就是组合的组合赛，然后可能有的人就会故意可能没有准备好，然后他自己怕就不来，可是相对会害到另一个跟他配合的人。哇，那很恐怖哦。对，所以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心机。嗯，我是想说可能先探听好评审是谁，然后去先去抓抓他的口味。那你们六位之中有谁曾经妹妹有吗？哈，就曾经被评审讲到有阴影的？那一次我不知道该开心还是难过，因为他算是称赞我中带点人身攻击。他称赞你是？其实他是称赞我说，他是先说其实像妹妹啊，她有具有不红艺人的特质。可是呢，他一站在舞台上呢，就是可以把他的才艺可以把这些缺点改掉。还有谁有阴影吗？你有什么阴影，彤彤？因为像同一位老师吗？对，同一位老师。然后他说我表演很匠气。匠气？你表演什么？我跳风吹沙的。没有，就是我的本业。本业好好，哪一家告诉我？就是我本来是学舞蹈的，所以我就是舞蹈方面比较熟悉，然后我一直都是以跳舞去参加淘汰赛这样，然后他有去就是一个很重要的比赛，然后他就说我的才艺并没有不好，然后但是他觉得我整个人就是匠气。我不信，来你出来跳给我们看，我才不信你有匠气。我那一天呢？加油！那你要跳一样的吗？我无法跳一样的了。穿裙子，没关系。这样，我不要。不要这种。哎，我哎，你们在这边摇头嘞，是老师怪怪，老师年纪大了。老师摇头要转一下嘻哈好不好？我们还是 hip hop。好会。老师意思可能是说我的整个人超龄的演出，对，他觉得不像黑社会应该有的妹妹小年纪气质。那黑社会跳舞都是这样？没有，他可能觉得黑社会应该有的气质是就是小朋友这样很青涩很可爱这样，然后他可能觉得我已经失去了童真之类的。真怕是有点误差。请坐。好，那还有谁呢？哦呦，鬼鬼，因为长得太可爱吗？不是，是什么？声音太低沉。有一次我表演猫王，哇，你太怪了吧！猫王，然后呢？怎么怪？猫王是我们那个年代再早一点的，他是我喜欢的偶像。对。然后那个评审就说我自信太满，然后要把我叫下去，给我一个教训。来，下来，我们来给你一个教训。来，你表演猫王，你怎么表演？你只是表演。请不要撞桌子，冷静。来，你猫王是怎么演？拉瓦这样，你别去，我帮你拿走。真的要照浪一点。全猫王的动作，浪一点哦，再浪一点。你有性感。另外一只蛇头来辅佐。然后你表演这样，他就要给你教训。他觉得我自信过满。过什么叫过满呢？太多了，太油条。哦，还好吧，还好。你们老那个是谁啊？那个评审老师是谁？现在改行了吧？狼啊，狼姑，是不是？嗯。哦，那讲的是对的。行啦。好了，其实他们讲的也许是有一点那种怎么讲，其实有道理，是要告诉你们一条正确的路，因为你们其实现在还年轻嘛，就是表演的时候还是要以现在的年龄可爱为主，对不对？自己因为那件事情，然后后来下一个礼拜的淘汰赛在拿优胜，哎呦，变成记起来了。心机，至少还是有激励到你。有激励。拿优胜是表演什么呢？音乐盒洋娃娃。乐色色那个。对。天使的那种感觉。哇，好会演。好会。OK。好听。哦，这样就可以得冠军了，是吧？没有打扮，他们是那种快乐营进道具。哦。